通宵海边，通宵好望好望角，看到最漂亮的夕阳西下，刚刚好，那个月亮也在天空。那里啊？先看太阳西下，拍照太阳全部下去，我在露营了。我从它整个录到现在，从刚刚到现在，刚刚好像没有到一半，刚刚是整个啊。那好快啊！现在只剩下一点点了。我上山要帮我拿。不会啦，我常常做这种事。像好像那个。我常常做这种事，做手机很高，快没了阿爸，你看夕阳快剩下一点点没有的。哇，这个距离这个高度真的是最危险。阿爸，你看夕阳快没了，再过一分钟它就全部不见了，你看得到吗？剩下像眉，它看不见了。太阳，你看太阳，它看不见，剩下像眉毛那么小。一条线。剩下一条线，我帮你放下。啊，剩下像眉毛那么，剩下快要没有了，没有了，完全没有的啦。红红东西完全下去了。好，我拍月亮。哦、看我拍月亮。对。我拍月亮。换月亮。月亮在这里。哎呀，看不到。带上我们了。好，月亮在哪？好、哦，月亮在这里。在中间。啊。好。